如果生活感到绝望，不妨看看四亚社的道仔吧。我这么说倒不是因为道仔的表现有多燃劲，而是其余四人太离谱。一个诈骗刘达摩，要么打团不交大，要么大招不上墙；一个不懂拉扯的06天才府，一个空大且彷徨的云英，还有一个不怕死的小乔。那么总决赛狼队的配合到底有多陌生？欢迎来到爱狼 TV 第2集，我是解说员班叔。开局1分钟，狼队的配合就出了问题。在全图没有资源的情况下，狼队做了一件收益极低的决策。云英主动大招留住一个有闪，而且走到了塔下的大雨。此时小乔也立马开大根伤害，按道理这波逼出一个闪现就够了，但邵思源上头了，直接一脚踢了上去，被大鱼闪现带到了海月身边，还吃到了塔伤。半血的邵思源一技能飞回来，看到海月大招拉自己，此时想交闪现已经来不及了。不出意外，邵思源这个血量进幻境是必死的，于是一波先手反而让自己变成了海月的天使投资人。这一局狼队一直在帮发育路做优，也急切的想在下路打开节奏。看到对面马超取消传送后，狼队3人决定强行越塔，中社府3人全都交闪一波，配合强行击杀了仓。但此时上路达摩出现了配合失误，在明知道自家下路要越塔出节奏的前提下，居然没有一闪打断大司命传送，而是选择一技能清线。于是狼队中社府3人反而被包了饺子，除了敖影能开大跑路，其他2人根本走不掉。半血的邵思源又一次被海月拉进大招去搞融资了，此时狼队全都赶了过来，而且对面状态很差，这波团狼队是绝对的优势。但是达摩不语，只是一味的发大招已经好了的信号，却并没有把没大招的大司命留住，于是双方打了一波人头互换。不过狼队拔掉了下塔，拿到了暴君还是赚的。这一局道仔拿到经济优势后，表现出了极强的进攻欲望。7分钟看到下路野射带线比较深，直接从中路大招升空往下路赶，想要大闪截人。虽然最后差一点距离留不住人，也亏了2个闪现，但气势这一块确实还是打出来了。接下来邵思源没闪，按道理要防止被海月拉，但是邵思源直接把一技能用来赶路，然后在没有任何位移的情况下用脸去探草，果然下一秒就被海月拉进去洽谈第3轮融资的事宜。看到自家邵思源被海月拉进幻境，达摩边提醒队友大招已就绪，边自信传送过来支援，结果下来发现自己传送落点又太靠前，而且邵思源刚拉进幻境还要几秒才能出来，于是达摩被对面4人激活，白白打掉了状态，但他依然没忘记开团的重任，直接一技能接大招把马超往墙上踢，最后闪现千坟从容死掉。另一边云英突然开始彷徨了，本来有机会大招向右开到2个，没想到他却2技能向右冲进人堆四面楚歌，没办法只能用大招挂到大司命1人，最后自己靠墙因为没有位移被激活秒掉，于是狼队被打了一波3换1，而且还要因此丢了一条小暴君，开始陷入劣势。但要说更绝望的是10分钟这一波，狼队5人抱团先手打暴君，对面大宇为了分割战场把大招交了，此时达摩明知自己站位脱节，依然主动去蓝区贴脸海月，被拉进幻境谈融资。此时暴君还剩16000的血量，敖影为了保暴君，风龙魂进场打控制，发现自己被包围，直接大招升空，选择回头反打，并在空中狂点2技能，落地后就能用水龙魂回复状态，配合队友的支援反打。等真正落地后，这才发现自己没有援军。邵思源2技能定身接冰甲控住大司命，防止暴君被抢，却发现不仅暴君没死，自己身边空无一人。那云英到底在干嘛呢？原来云英又开始彷徨了，直接放弃打龙，转身回头去杀一个绕后的马超，而且当马超被小乔击飞时，云英并没有第一时间放大，而是一技能挑空耽误了时间，进而导致大招也空了。接着想用燎原白斩收割，却发现伤害不够，最后丝血放跑了马超。回头再一看，不仅龙被拉脱回满血了，自家队友等不到后援，被4打3让大司命拿到了3杀，直接起飞。接下来狼队少人，暴君和中1塔就完全守不住了。当快手准备压中2塔时，更离谱的来了，邵思源本来想骗海月大招，但不幸被海月极限距离拉进幻境。这次达摩学聪明了，并没有上去白给状态，而是一边提醒队友大招已就绪，一边和中社辅炸堆战一起当后排，结果被对面大宇一个大招击飞，又被大司命大招击退。但好在青青血量极其健康，直接1-2连招皆取消大招，成功留住了一个卖肉的大司命，但代价就自家后排全被对面给杀了。这里达摩团战都打完了，居然还在提醒队友大招已就绪，从这里可以看出狼队确实还在藏东西。快手万万想不到，打完团战达摩依然有大有闪，如果赛后复盘快手，估计会后背发凉，瑟瑟发抖。到了最后一波，狼队的配合已经到了炉火纯青、人机合一的地步。云英假装打龙，实则盯着海月，他知道自己有血手，死不掉，主动找海月逼大招。但是自家小乔过于单纯，居然闪现过来2技能击飞一个有大的海月，结果发现云英和海月都不见了，而自己瞬间变成了前排，被马超2枪戳死了。另一边达摩也终于站了出来，等到海月出来后，一技能控2个接大招，结果角度歪了没上墙，海月触发炽热闪现跑路，达摩最后拔尖4顾心茫然，发现一个都切不死，但自己没有任何位移，只能被对面无限风筝第3个倒下。而邵思源的操作几乎每一步都充满了遗憾，眼看随时爆发团战，邵思源先随便用掉了1技能，看到小乔闪现上去开团，还想2技能定身马超的，但是发现距离不够，看到小乔血线下的飞快，想要给救赎已经来不及。此时还想等云英出来后一个完美的大招刮到8人，但是他太过于追求完美，所以大招只刮到了一个大司命，那这个邵思源就基本上废了。但要说最无奈的莫过于敖影了，明明自己经济和伤害最高，是整个狼村的希望，但打起团来却没有任何战术地位。想到这里，敖影突然释怀了，因为他明白，就算命中注定守不住水晶要成为4亚瑟，但至少他又一次保住了自己的 KDA。